这就是承德的避暑山庄，是世界现存规模宏大的皇家园林，也是中国园林史上的一个辉煌的里程碑，世界文化遗产。承德避暑山庄不同于其他的皇家园林，它完全借助于自然地势，因山就水，顺其自然，集中国古代造园艺术和建筑艺术之大成，是具有创造力的杰作。承德避暑山庄面积非常大，比颐和园大1倍，分为宫殿区和苑景区。今天就带大家深度游览一下避暑山庄。和唐伯虎不到7点就来到了避暑山庄的大门，这个是山庄的正门立正门，也是乾隆36景之一。这个景区非常大，进门先是宫殿区，然后里面有山有水，属于苑景区，而山庄四周还有外八庙等著名建筑。进门先参观宫殿区，这个先进入了宫殿区，也是避暑山庄的博物馆。宫殿区的部分现在也是避暑山庄的博物馆，面积有10万平方米，包括9进院落，分为前朝、后秦2部分，完全是一个紫禁城的缩影。门前2个大狮子，据说还有不少的故事。上面看不到啊。据说有个大铁链把2个狮子在地底下连起来了。有吗？那大狮子下面有个大铁链子拴着，偷不走。很多人以为这个避暑山庄的避是个错字，你觉得是错字吗？进入宫殿区，第一个看到的大殿就是这个主殿淡泊敬诚殿，这个就相当于紫禁城的太和殿了。这个是乾隆用金丝楠木建起来的淡泊敬诚殿，里面有48根楠木大柱，每根柱子都价值连城。大殿的宝座上方写着淡泊至诚4个字。清朝唯一当太上皇，只有乾隆啊，这是乾隆皇帝86、87、88 3年太上皇来避暑山庄啊，当了3年太上皇，每年当太上皇写了一首诗，这是乾隆皇帝第1年86岁写的，乾隆皇御笔亲题啊，86，那边是87，东边是88。大殿这边有3幅乾隆写的诗句。两边展览。宫殿区现在作为博物馆，有很多珍贵的文物展示。钟表。这里面展示的应该是钟表。啊，走到哪儿亮。避暑山庄有大量清代遗留下来的宫廷文物，珍贵文物有2万多件，很多文物都非常的精美。淡泊敬诚殿的后面就是4支书屋，整个宫殿区就是皇帝处理朝政、读书和居住的地方。避暑山庄建成后，每年皇帝都有很多时间来到这里，这里也成了临时的紫禁城。影响清代乃至后世的历史事件就有很多发生在避暑山庄，这里也死了2个皇帝，乾隆也在这里接见了很多人，咸丰也签了不平等条约，所以这是一个有很多故事的地方。这里是珐琅展，基本都是乾隆时期制作的。基本上这里展出的都是珍品，非常的精美。这些都是精美的瓷器。继续往前。宫殿区分为前朝、后秦2部分。康熙大帝，避暑山庄就是从他这里开始兴建的。这是乾隆骑马的画像，感觉和康熙大帝骑马的画像是一样的。这就是寝殿区。现在进入了寝殿区，就不允许出去了啊！所以说这块就是哪儿了？后宫啊，是乾隆皇帝的守护神，然后最西暖阁是皇帝睡觉的地方，所以大家。
避暑山庄里有很多的旅行团，导游讲解的都非常好。如果想听故事，可以听一听。康熙这座殿堂叫烟波致爽，也是乾隆36景之一。4个字，烟波致爽。这是大殿里的陈设，寝殿，这就是龙床。这个烟波致爽是一座5开间的平房，这是皇帝睡觉的龙床。对，2个皇帝死在这儿了。清朝的2个皇帝嘉庆和咸丰都是在避暑山庄去世的。咸丰帝也是在这里签下了不平等条约《北京条约》。避暑山庄兴建后，清帝每年都有大量时间在这里处理军政要事，可以说避暑山庄也见证了清朝的很多历史。再往后是云山圣地，干什么用的？相当于咱们要卡在歌舞厅，也就过去完了专门娱乐赏歌女，还有歌舞的一个啊。古代的建筑1层为亭，2层为楼，3层为阁。这也是一个2层建筑，但是上到2层没有楼梯，只能从假山上登上去。旁边有个院落西所，这里是慈禧的居住地。这是哪个皇帝在这住的呀？这里没有皇帝在这住，这是就慈禧的屋。慈禧的屋啊？对。哦，这是慈禧的屋。看看慈禧的居住环境。这是博物馆。整个宫殿区10万平米，从宫殿区出来，后面就是苑景区了。这个宫殿区只占整个避暑山庄面积的2%。承德避暑山庄整体布局分区非常明确。再来看一看避暑山庄的地图，宫殿区只是很小一部分，要游遍整个园区需要这样走。看到这褐色线那路线，就那观光车路线，我带你们去讲解。咱们全程呀是13公里，26华里，坐车走1个小时10分钟。这1个小时10分钟呀，车停3地方。告诉您，第一个地方就停这四面云山，看承德市区。像不像导游说的1条马路1栋楼1个警察1个猴，1把瓜子从这头磕到那头？这个开完了以后，再坐车到这城墙2马道俯视外8庙。你去布达拉宫、布莱星宫也看不到全景，这地方能把这些寺庙都看到。我说的意思听明白了吗？第3个还能看到妃子冷宫，我说的就这个位置啊。如果你家下江南，坐上船，新白娘子传奇、水漫金山寺、烟雨楼、环州阁、书房斋，坐电瓶车文津阁、蒙古包、舍利塔、吹好轩到热河，您这票都含了。哥，你要上山花60块钱，这写着呢。下湖花70，到草原40，其实110加6 170。如果3个全看，现在还得3个半小时，花150块钱。车船淋浴150一个人。考虑了一下，还是买了整个的交通票，准备把整个园区都走一遍。它其实就是看，反正2、3个点儿，随便观景点吧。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这次你们上山下山乘坐的都是这1台车啊，记住车号52号车啊，那车号带玻璃的2边贴着呢啊。避暑山庄的门票是130，但是不含里面的各种交通费用，因为在避暑山庄的苑景区里面包含了山景区、平原区，还有湖景区。像这个山景区，整个游览线路就有10几公里。如果想游览这条线路，就要坐车，车费60元。还有平原区的车费和湖景区的船票，3个加起来费用是150元，再加上门票就是280元了，所以费用还是比较贵的。很多人都不会坐车走这个山景区，今天就带大家走一走这个山景区。其实在整个山景区可参观的地方并不多，这片山在整个避暑山庄的西北区，相当于对避暑山庄的湖景和宫殿区有一个屏障作用，尤其是冬天可能可以挡挡风吧。沿途大部分就是这样的原始小树林，一共有3个停靠观光点，还是有一些遗址的，偶尔也可以看到几个小建筑。一般人选择坐这个观光车，主要是为了登高看景，可以从山上的宫墙往外看到承德的整个全景，还有可以看到外8庙、小布达拉宫。大家看左手边全景就这样子了啊，看左手边。爬山
山瞅的地儿就左边这块儿，就左边的小块儿，下面啥也没有。前面第一个观光停靠点，在征询了车上人意见后，大家都不下车，因为要爬个小山坡都不想爬。这头啊，省去爬山环节了就。不过这个角度确实没什么可看的。眼睛能见度也不好。哦，这就是还2层呢。避暑山庄有3个世界之最，其中这个宫墙是其中之一，应该算是世界上最长的宫墙吧。这就是保护这个避暑山庄的宫墙。避暑山庄的宫墙，这个算是有世界之最吗？那肯定世界之最的，世界最长的宫墙，是吗？最大的皇家园林。过去清兵在那上面站岗巡逻放哨。这顶几个故宫啊？4个8个。这个避暑山庄的面积相当于8个故宫的面积，所以这宫墙非常的长。哎，第2站到了啊！你们看着点儿，导游下来的时候啊，你们就跟着下了一块走，要不然呢这车走不了啊，后面车该堵了啊。现在来到了第2个停靠点，大家都下车。脚下的以前是马道，从这里登上宫墙看一看。在这里主要是远望小布达拉宫的。这照是最佳角度，这照。不过今天的天气实在是不好。出的小布达拉宫。从这里看宫墙，真的很像是长城。左侧的宫墙内就是避暑山庄。今天阴天，所以不好的就是照相不清楚，拍摄不清楚，灰蒙蒙的。好的地方就是很凉快，只有20多度。宫墙很漂亮。如果天气晴好时，这里景色应该更好一些。而今天这种阴天，就看不太清楚远处的小布达拉宫了。这个角度可以看到3座外八庙。看这个，正对着的就是小布达拉宫。捕鱼哨保护着避暑山庄。基本上坐这个山景区的景交车都是在这个点位来拍照的。这个是小布达拉宫，往右看，这个是班禅行宫，都是著名的外八庙之一。之庙普陀宗成之庙，这一面这个叫须弥福寿之庙，翻译过来就是布达拉宫和班禅行宫。啊，这2个寺庙的全称一般人都记不住，所以俗称小布达拉宫和班禅行宫。在这里停留拍照片刻，继续坐车前往下一站。这一站到达的是冷宫，山景的第3个冷宫——银红榭。看一看这个冷宫是什么样子。这个冷宫也是位于山上，比较偏僻。他在这呢住的小屋来看看了，这是冷宫，看到了。皇帝听风吹动树叶的声音，泉水流动的声音，仿佛一首美妙的音乐。皇帝在这上面看看去。这是冷宫吗？不是，还没到呢。皇帝呢在这看世界上最短的音乐会。其实在这里也是可以听琴赏乐的。这里面还挺有意思的嘛。也不是冷宫，冷宫在后边呢啊。也没看出来哪个是以前的冷宫，现在都是小卖部了。后面的院落有一个观景平台，看这像是冷宫吗？从这里也可以看一看远处的风景，下面一片蒙古包。这个棒槌山，最远处可以看到承德的棒槌山。
定海神针，报之山到蛤蟆石口，前面出金小石叫蛤蟆石啊。这块呢，这个河叫五列河，是承德的护城河，它呢和山庄的水是通着的，咱们山庄是活水啊。咱们现在您在这看到有绿树的地方，这全部都是避暑山庄啊。中间的这个平原区，一会儿咱们坐车，咱们平原区坐车能看到，叫试马带。皇帝就是在这儿给马考试的地方，选择一匹好的马带到草原上去打猎去。这就是前面就是市中心了，你看有高楼那块就是市中心啊。市中心咱们承德是四面环山的，四周都是山啊，这就是市中心。之后这块呢有白房的这一块呢是蒙古包，当年皇帝接见少数民族首领，给他们安排吃住的地方。咱们现在吃烤全羊，皇帝在这里吃烤鹿肉、狍子肉啊。参观结束。参观完冷宫，这个山景区的游览基本就结束了。这个游览线路全长13公里，3个停靠点，游览时间1个多小时，车费60元。所以就我个人的感觉来说，这个山景区的乘车游览不是很划算，基本就是登高看个景儿。避暑山庄的精华都在下面，宫殿区、湖景区还有平原区。下集继续带大家游览避暑山庄的精华部分，湖景区和平原区，一起欣赏一下这个中国著名的皇家园林。